收看《晋级的台湾》，我是陈明君，带您来看平凡人的精彩人生。今天要带您前进高雄，去看被称为是台湾芒果之王的金黄芒果。金黄芒果呢，最早是民国63年由高雄六龟农民黄金黄先生他所研发出来的新品种，口感呢扎实香甜，果实像木瓜一样黄澄澄的，一推出就造成轰动。近年来，在高雄市政府农业局的辅导推广之下，落实了分级包装出口，让金黄芒果要上了国际舞台。而且为了要帮助本地农民创造更多的利润，也可以稳定价格，他们和民间业者合作，把品质一样好的格外品金黄芒果再加工，研发出你看到这果肉占90%的芒果雪花冰，让你一年四季都可以尝得到金黄芒果的酸甜滋味。我们这一颗是完全天然，就是它的水果，说是芒果冰、芒果肉。在炙热的天气里，人人都想来上一碗清凉的芒果冰。但是您知道吗？一颗芒果到一碗冰的距离，其中需要政策面和实际面的多方配合。农产品的产销其实比较重点是将对的产品放到对的通路，我想这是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议题。而这几年其实我们台湾农民经营的末端的顾客，所以怎么样让农场的好的品质能够达到第一线的顾客，那它需要透过一些比较精准化的这些所谓的包装。在高雄市政府与农民的努力之下，把许多农产品升级增级，而最为高雄引以为傲的就是美观又好吃的金黄芒果。我们高雄大概以金黄芒果为主，像全世界第一株这个所谓的金黄芒果母树就在高雄的六龟，所以全世界的金黄都从高雄的六龟衍生出去。那台湾保留最多的金黄芒果的这个品项也都在高雄，针对高雄水果的一些优势，我们来做一些共同企划。六龟是早晚温差大，而且又是沙土壤子，所以种出来的芒果是特别的香甜 Q。高雄市政府农业局对提升产业布局和促进产业合作不遗余力。金黄芒果的盛产期是每年的5月到8月，每到这个时节，黄澄澄的芒果总吸引着全台老饕抢购。我们的金黄芒果那个是由那个黄金黄先生，就是六龟区的黄金黄先生，人称金烘焙啊。他在55年的时候啊，就是利用那个怀特跟凯特两种品系研究改良，在63年的时候啊，成功的研发出新的品种，所以我们新的品种以它的名字来命名，很大颗，然后整颗黄澄澄的像木瓜一样，它的果肉很多嘛，然后它的核很薄，哎，又无纤维，甜度又高，所以也有人称它芒果之王。跟着农会主任的脚步，我们找到了金黄芒果的母树，也就是全台湾第一棵金黄芒果树。芒果母树虽然已经不再生长果实，但依然屹立于自家果园中，意义重大。而后也将这个品种以其名命名为金黄芒果，引领无数农民投入育种行列。安尼一粒差不多几公斤？1公斤多。有大有小啦，都有了。早上6、7点就开始果园农忙，剪下枝头上沉甸甸的金黄芒果。六龟农会果树产销班班长苏文龙种了40多年芒果，堪称是金黄芒果达人。来到苏家果园，芒果种植面积约5公顷，每年至少收成6万颗金黄芒果，产量相当可观。就了我地起来较好个，哎，当办的啊。啊，差不多几分熟？这个，到7分多熟了。主要伊个果粉哦，麦芽切掉。哦。嘿嘿。你话讲一定？哎，伊这定哦，拢有一定家己生出来果粉。苏文龙今年57岁，返乡接手父亲的芒果园已30年，黝黑的皮肤是常年农忙下的标记。
精瘦的身材更让它看起来充满活力。苏班长告诉我们，金黄芒果是采套装采收，为了预防落果，通常会在芒果生长到15公分才套袋，但在采有机栽种法之下，就必须承担果蝇叮咬外皮的风险。即使如此，苏文龙还是坚持无毒栽种。这外人眼中的苦差事，是他务农大半辈子的生活日常。之前600多公顷嘛，然后现在有减少的趋势了。为什么？比较辛苦，然后价格没有说像刚研发出来那么高。六龟区农会主任邱丽华和苏班长早已是熟识，农民的辛苦在地农会比谁都了解。烈日之下能坚持数十年金黄岁月，确实不容易。哦，一年比一年较热。对这些酸菜有影响？有啊。安怎讲？安怎影响？比较早熟啊，泡袋还有采收都很忙啊。嗯。啊，无用到几点啊？安尼几工安尼？一整天啊，一天都做12个小时呢。这就是爱炖的，爱讲好爱分去包装啊，吼，啊再配落市场去啊。金黄芒果不会挂树完熟，所以在7、8分熟时就要采收下来，进催熟室催熟。经过大约1.5天到2天的盖被催熟之后，一颗颗色泽饱满的金黄芒果，就像等待掀开头纱的新嫁娘般，准备出嫁。这个就比较好了，我们都那个在那边的时候就已经先处理好了，它就有几颗可能就是没有看清楚就过来这里，就我放旁边。比较高兴啊，啊，台北的一定是新的啊。包装跟那个弄得上一个拍卖市场。合作完成分级包装，有的直送市场，有的直送外县市。像苏班长这样规模的果农，有属于自己的小型集货场，而更多的农民通常会把收成下来的农作物送到农会的集货场。而为避免产量供过于求，品质不一造成价格波动，农会的共同运销系统就是很重要的机制。我所知道就是所有的农民所种出来金黄芒果，他们都想办法自产自销。那后来90年我上来上位以后，我就开始做共同运销。当时农民也不知道什么叫分级包装，我们就从90年开始就协助他们，慢慢的教导他们分级包装，因为有分级包装才可以把价钱提高，品质才会出来。农会的共同运销系统透过产品分级制，将农产品除了内销外，更多了外销这条康庄大道。透过精细的农产品的运销跟所谓的分级制度，我们可以将产品它的分成高级品，然后中等的跟这个所谓的比较其次的产品。目前我们的芒果有到了加拿大、新加坡、香港，我们芒果生产出来，如果说我们把所有东西分散一些到国外去，国内市场自然价钱就提高出来，所以我觉得说外销还是很重要的。其实农民刚开始他们不喜欢分级包装，他们认为只要我东西收一收，卖得出去就好了。他们认为说分级包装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那慢慢的，他们卖到好价钱了以后，他们知道啊，原来分级包装是这么的重要。外销的顶级产品卖的好价钱，直接受惠农民。农民对于分级包装越来越有概念，在外观上更是力求保持最完美的果体。计算好船运时间抵达出口地，这些精挑细选的果中之最，让大家为之惊艳。金黄芒果它果型非常的硕大漂亮，跟这个南美洲的本身的芒果比较不太一样，所以我们将它的适合这个所谓的品规的那个方式，经过选别适当的储存的一些技术跟冷链技术之后，我们送到加拿大，在加拿大就获得非常好的风评，所以这个适合当地目标市场，以及透过适合的果品的选别啊，经过的完善的冷链的过程之后，就能够达到我们这个所谓的外销最好的这个
这个目的，我们到那个地方它的身价翻涨了五六倍，这是经营重点的外国市场，依照它这一些差异性来进行行销是非常非常好的方式。这个就是分级包装出来的这个产品，这个篮子里面的就是我们最顶级的，完全是没有瑕疵的，而且削开了以后肉质是 Q 甜，而且香气十足，要顶级的东西才可以贴这个高雄首选。以高雄首选品牌投入国际行销，将高雄农产推向国际，农业局也持续辅导农民团体不断精进，让高雄果品在国际上站稳脚步。这个大货车主要就是要我们跑我们的台北市场1424还有三重市场，那你看到的小货车他们是在产地把产地的货集中在这边来，我们目前有那个木瓜啊，然后芒果还有榴莲蜜啊，还有一些蔬菜都有。外销做得有声有色，内销也是每天运往台北农产市场，农业局、农会、农民上下游一条心，妥善分级，稳定价格，让对的农产品跑到对的通路去。而除了在鲜果运销上的努力外，农业局对所谓的格外品也有一套精准行销。这个就是他的栽培管理做得不够极致，所以才这有一些瑕疵，但是这个还是可以吃，这个叫格外品。镜头来到高雄燕巢一家老字号食品加工厂，正为金黄芒果换上新装。老板萧衍龙从1989年开始就专精于食品加工和冰品研发，儿子萧生昌接棒后注入新思维，开发出与市面截然不同的新鲜芒果雪花冰，蔚为风潮。这个金黄芒果我们本身是当天采收，那然后当天我们来就马上处理，哦，这样才会新鲜。我们一定要经过我们冷水槽，如果以常温来讲是30几度，那我们的水温大概是在10几度，哦，20度左右。这一颗芒果来讲的话，它的表皮上，哦，你看这里就有一个瑕疵，哦，但是它的价格上就有一个差距。那它那个差距来讲的话，我们可以帮它吸收，啊，因为我们做出来的成品跟我们研发出来的东西就是鲜甜嘛。把经过冷水的芒果削皮切丁，这些虽然称作格外品，但是果香和果味一点都不打折，而所有过程必须手工制作，即使是加工品，萧衍龙也坚持新鲜。我的儿子他有跟这个市政府农业局去接洽，要把这个东西推广啊，然后农业局他有一个很好的想法，就是说我们的制造过程这么样鲜甜，它对于农民，它对于我们这个产业，可以让我们稍微发挥一下，把台湾的水果带出去。我觉得还是在于整合的一个方面，所谓的整合的一个方面，就是说农产品的整合，从产地到加工厂，把好的水果，然后把一些不要浪费掉，直接把它加工成，不管是冰品也好，还是其他产品也好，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方向，也是未来10年的一个方向。果肉的实体感，才是可以满足现代消费者的一个趋势。结冰馆。所以我们是90%以上都是以果肉为主的雪花冰，所以我们要弄进去的量非常大。90%的新鲜果肉加入鲜奶调和，不添加任何乳化剂跟香料，装满至结冰管后，再放入-30度的冰库里，约4个钟头就可成为芒果冰砖。我们这个第一代跟第二代的不一样。一个是果汁，啊，但是我们这个是第二代，啊，第二代你跟他看，注意看，它这个全部都是果肉，啊，白色的部分它就是牛奶。冰砖现场搓出的芒果雪花冰，片片雪花是纯鲜奶，粒粒橙黄则是金黄芒果，吃得到绵密和鲜果的 Q 弹，更协助去化了大量的芒果格外品，让农产双赢。
当你在盛产期的时候再进来的时候，本身的价值哦，农产品的鲜果的价值很低。如果这个时候再进来做这个所谓的收购的话，其实农民也是在价格是低的时候，把他的心血哦送给了食品加工厂进行这个卖出嘛。所以我们一直想要扭转这个态势，所以我们才会想说由我们主动哈找这个所谓的食品加工厂。芒果其实在高雄其实短短的两个月就生产完毕了。如果我们透过加工厂的合作，在产地之前就做好规划，产地的时候我们可以大量的进行购买，然后呢做完之后，我有一整年全台湾全国好朋友都可以享受到这一种所谓的夏季的这些所谓的冰品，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我们想要推荐的方式。产销一条龙，农业局行销规划于2009年8月8日在高雄市中央公园举办芒果雪花冰千人试吃活动。天然的果肉啦，对不对？而且是真的真的，本身也有糖甜度哦。有，芒果本身就有甜度了。政府单位积极推广宣传，搭配着有趣好玩的活动，人手一杯，一口接一口透心凉，品尝高雄特产的金黄肉多多芒果雪花冰。加工跟农产品的增加价值，其实应该要超前部署，依照了地方的所谓的特色需求，做一些预先的规划，创造差异化，才能够让农民开心，也能够创造我们城市的特色。在农业局有规划的政策，加上各单位的配合之下，成功的增加了农产加工品的无限可能性。金黄芒果历经数十年黄金岁月，日后的高雄农产想必更加发光发热。